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，今天给大家带来《王者荣耀》克隆战的游戏视频。然后今天的人形是打底，对方是花木兰。然后我方是有网友邀请网友，那个叫什么剧种还是狗，那个好像是草字头下的一个句子吧。就是狗，就是站前的那个句子吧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字，反正叫什么种，叫剧种。还有五秒到达战场。然后现在是剧种，刚才说以为是团战，所以刚才选了打底。好，现在我们全部匹配打底。然后我刚才没选嘛，没选了，自动匹配成一个打底。所以两个都选打底之后就变成打底。好，这边是花木兰，打花木兰应该还是有点信心，因为花木兰没有什么好，比较容易二制我们的，知道吧？就是一技能对吧？一技能最后下，还有二技能能晕我们一下，但是我们的能控人，二技能，你都打底打底吧，控人也是很有魅力的，就是很溜。现在主要是没二技能。哎呀，我换剧组什么情况啊？这么想不开，也不至于跑到对方塔里吧？可能是网络不好吧。这家伙居然就想回去，想回去是那么容易的吗？你回去你的塔要不要的？哎，回去一下子又不回去了，他还有两个血，就一半的血，一半的血。打到他一下要赶紧出来，要不然会被卡射了。现在我发现这个什么剧种卡了，要可能要跑太远，要不然很容易被人左右的，是吧？这家我又想回去。我们现在准备去看，打先把中路的小兵打掉。这个家伙老是一下子回去打对方，算了，不想回去，直接走回去吧。还在我们这个眼皮底下。我们一起开一技能，妲己的技能伤害很高的，妲己应该属于近攻型的，攻击型的吧？因为近的，技能都带攻击，伤害很高，而且大刀后期也能秒。后期打这个花木兰应该也很好打。进去了，刷了刷死一个，但是我没想到一个助攻。那个助攻也不错啊！哎，又来，这草丛又出现一个，糟糕，要死了！你再下来，嘿，一起上了，他就快死了，一下，喷一下，还没喷到，我去，哎呀，一下错过了最好机会，刚才只要那一下一技能喷到，这基本就死了。啊，不过这下就错过了机会，后面。刚才那一个我发现队友也不上来支援一下啊，现在我发现有个人退出，什么情况？这边信号这么不好吗？体验湖不好就算了，这个正湖也是不太稳定啊。我们继续往中路，小心刷，差不多三分之一血就没了。还有塔，看一下塔好呀，这个打底打了花木兰，赢的也是很有很宽的，人家18000的英雄，打底好像是属于免费的英雄的。克隆战里面关卡的多高啊？你总会有一两个英雄克制住他的。你看打底，如果是打这种射手类的，应该会好打一点。只要队友都不是太坑或者给力一点，上次就打过后羿，就把后羿打全面，那是好几个版本以前的事了。不知道最近能不能打，但是最近也没匹配到用打底匹配到那个后羿。哦，卡了一下，花木兰都飞出去了。还好是他，而是我这样子是躲在草丛里面卡。如果是我在进攻的时候卡住了，那危险了。那比分4-4，1-2，击杀一个，死了一次，助攻2。这个现在单打应该没问题。再还敢再追我？只要再来一次，再连一次技能，他基本就挂了。他现在也懂得撤，懂得，不是我对手的，
来。卡了，刚才卡了一下，键盘控制往下了，它不往下走，一直往前走，然后把我血一下去掉这么多。我去，有什么网络？差点害死了。现在就有两个花木兰，所以说接回来吧。因为如果就一个花木兰的话，我看他可以把它打残，开开残血嘛，一个花木兰三刀可以把它灭掉的，因为它残血。但是有两个花木兰就危险了，你出去灭掉一个，但另外一个肯定会把你灭掉。妲己的坏就是走路慢，还有那种逃跑技能，所以说我就给他带了一个闪现。这个闪现还是蛮好用，有的关键时刻能救命，还有关键时刻能闪杀一个。前几天不是有抽那个妲己的那个什么皮肤吗？奥运会那个什么三把的那个，反正巴西特色的，巴西有拿那种特色。皮肤好看是好看，但感觉如果英雄能加强一下，再配合好看的皮肤，肯定很多人喜欢。不过呢，皮肤也卖挺贵啊，加起来就是几十块人民币了吧。我买皮肤都没花过钱，我的皮肤基本是要么是皮肤碎片兑换，要么就是抽奖送的。那个还有那就签到一些活动送的。我用碎片换了两个皮肤，就记得是一个是关羽的，还有一个是钟馗的，就是两个人的皮肤都是皮肤碎片兑换。皮肤碎片比较难收集，英雄碎片你每周签到，然后七天都签到的话，都会送一个碎片，是吧？五十八周才能搞一个58个碎片，58个碎片可以换一个英雄。就是新英雄出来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去签一个碎片。现在就一个花木兰，花木兰拿着一个透明蓝的花木兰。这种皮肤的很像那个处女蓝的颜色，而且尾巴那么大，有点像拿个萝卜一样。这个是不是那个三八女蓝？我不像，不是。我好像最近还很少看到。哇，这个两个追我也死了，我帮这个也死了，两个一起死，就是。走得不快，然后闪现一个用完之后，如果对方还能追，基本是只能等死了。先迈着小碎步，慢慢跑。路塔都已经被我们吃掉两个了，这边就一个，好，我们血流他，死了吧？还没死，死了一个，死了两个，你这个打团的话挺好用的，还是有点危险性，主要是我们脆弱。花木兰攻击也是很高的，要小时刻小心一下花木兰。
如果单体对单体，就单个花木兰和单个妲己打的话，妲己有的时候也还是可以陪他周旋的，对吧？只要有个箭塔在那保护一下，但那个花木兰他也不敢拿你怎么样，对吧？你在箭塔下，花木兰他又不敢强攻你。我看有一个妲己现在不会动了，又卡在那里，又有一个掉线的样子。好，我观察到有两个妲己躺在地板上。好，我看四个妲己的肤色都一样，而且我这是那个另外一个吧，虽然是早期送的那个什么勇者皮肤，现在的妲己好像就只有送到了第二个皮肤。尾巴翘得这么高，妲己应该是算九尾狐吧，啊，他应该有九条尾巴。又不知道会不会出个白骨精来，白骨精是不是直接来个骨头一样？白骨精来个骷髅蛋，西游记的人物都把他出来，还三国的都出来，水浒的人应该也要出两个。四大名著的人物都出一些，三国的人太很多，像其他的水浒的里面都没有，水浒里面也很多都也没有了，80万，还有什么鲁智深，那个也可以，也挺溜的吧，但是他这个更新速度应该是英雄速度应该是两周，差不多一周两周。更新一两个吧，半个月更新一个左右吧，一个到两个，一个月可能就更新三个左右，三个英雄。如果更新太多，有的时候也不好弄的，金币也不够出，不够买呀。草丛什么时候窜出一个？这不早死吗？是吧？哎呀，糟糕，要坑了，要坑了！等待技能，等待技能，啊，这个要死了，哎，还没死，死了！我刚杀一个死之前也要带走一个，他们有两个。啊，人家还以为很好打，这下有点麻烦了。哎，那个夹不下来，哎，快，还有机会呀、啊！这个下来送死，像我们伤害很高。那个别跑，一起上就能解决。两个人，两个妲己可以轮流解决两个花木兰。主要是妲己不是在打野，但是打英雄还是很溜，清理兵线。我想去上路偷偷塔，看能不能把上路塔给它推了。把它推掉一路塔的话，我们就好打一点。又死了一个花木兰，这样子推塔更好推。他们都去中路最好。哦，他们可能在打主宰，还有一个可能在打主宰。这怎么办？我是继续拆塔还是？来不及了，塔主宰已经被他打了。犹豫一下，刚才要去打塔，去把打那个打主宰的。完了，他们家有主宰防护。哎呀，坑啊！居然把技能用到了那个小野怪身上。快救我！快救我！快救我！兄弟姐妹们！最后一下还是抢杀了，赶紧跑，别抢。这个红魔很讨厌，我刚想回去他就把我打一下，我就回不去了。我没血了，这没办法去集合，队友赶紧撤回来啊！
来下一个，我要补完血，我要去机站。啊，三个，死了三个，我方死了两个，我方就在两个前面两个还也是残血，我来支援了，再坚持一下。我方另外一个妲己在逃跑过程中，应该还把对方的沙漠人击杀了。哎呀，刚才那一波下来没打，没有枪战，但主要是血不多，妲己又没有吸血的东西。一棒是什么意思？还是打小兵，出个护符。我现在都是出进攻型的装备，现在又卡了一下，信号又开始变差了。有个在打野啊，现在团啊，又开始打一波团。定住！哎，这一波，我去，这后面什么时候冒出来一个？好靠，坑！被团灭了，他被他前后夹击，这个套路太深了，好深的套路，背后夹击我们，这下麻烦了。本来是优势的，现在给他一波解决掉，有危险。不知道他们能不能一下子把我们塔给推了，现在我们几个妲己全部躺在地板了。比你哪里深吗？哇，还好，我们应该能坚持的。最后最多这个塔没了，是吧？高地塔没了，应该还能顶着住一波。应该能顶得住，只要再守住这个高地塔，只要两路高地塔边上下还没拆掉就 OK。中路的话还威胁不大，中路我们很多的人都喜欢走中路。刚才主要是给他们背后，然后前面我们技能都用完了，背后突然冲一个过来，我们一群人围在一起啊，给他一个大刀全部砍在那里了，这一波给他们赚大花了，这波有可能成为他们逆袭啊。哎呦呦呦，又追我，你还追我，快跑，哎呀，现在一下子他们进攻套路很，进攻势头很强啊。现在就剩两个妲己，能不能顶得住？好，解决了一个。他们也太猖狂了，还敢冲下来？因为杀的人多了，也就张狂了，张狂了就直接敢杀下来。别忘了，我们伤害也是很高的，我们还有一个控人的技能。我们控的技能比他的控的技能好用多了，我们随机锁定一个就定住。哎，个操他妈的，死了就开始发土法了。是绝对的。找个机会，暂时先不出去了，我们守家好了。来打打野，他们应该是在打主宰。果然是，因为他们没有发起进攻的话，大部分时间就是在打主宰了。撤退，在打主宰应该要撤了，怎么还待在前面？应该要回家。集合，保护我方水晶。在野区我们也危险。还是在家里比较安全的，最起码有个塔能保护一下。塔的伤害还是很高，就算你装备再好，还是经不住塔的射的。况且我们还有这么多人，守家。你要耐得住寂寞的，要等待一刻，说不定有机会反攻的。回来呀、啊，那个应该是要回来了。哎，他没回来。他们现在开始出了那个魔女斗篷了，哎，这个你别想跑，
先解决一个再说。啊，解决一半血就先换过他。我方有一个在外面，尽管很危险。早叫他回来，他不回来。不回来的结果就是很容易被人围殴。他们不进攻我们，知道我们在家里很危险啊，他们就不敢进攻。专门去挑一个在外面漏单的，一起围殴。是他们套路这次啊，这个就安排了这个复活铠甲。看见一个大招就让他一半血没了，还好他有复活铠甲，要不然直接给我一个人头。我这边打得棒棒的，中间中路什么时候冲进来了？他们什么杀到我们中路来了？这么快，这家伙又带一个复活铠甲，我先躲在这里，找个机会再飞回来。进就进就，快跑快跑，要死要死，好危险。他们刚才也是击杀了主宰，我们在跟他硬扛，肯定也是危险。我们就在这种还手是吧？我们只要一旦还手，他们肯定要进攻了。他们也不会傻过来进攻了，要不然他不进攻，他的主宰防护肯定也没有。你看对方也开始居然说怂了，啊，这不叫怂，这叫计谋，对吧？哪里是人家最强的时候叫我们，还要我们去跟他打，那肯定是输了的。应该要等他落下来了，他自己过来进攻，这骄兵必败了。哎，再机会一下，我们还再等一波啊，看有没有机会。看来一波让他们已经损失，他们的士气就没有那么高昂了。自从就那一波，就是背后前后被他夹击了一波以后，我们这边的士气倒是很弱了。所以刚才防守一波下来，防守一波下来之后，我们也是那个士气会高一点，对吧？大家就是有希望，现在就是没有人出去了，大家都知道守家，只要再耐得住寂寞的，等一波有机会，他们可能会打团来一波，我们只要如果把他灭掉一波，我们就有反攻的机会。对方塔都一样弱，就算上下两路的塔高地塔。我们也不去拆塔，只要从中路是吧？中路突破就够了。现在他们开始分散了，对吧？只要他们分开来，我们也防御。单体作战的话，我们是可以和他周旋到底的啊。我们要找准机会。他现在是把兵线一步步紧缩，啊，快已经压缩到我们这里来了。他们马上就要发起进攻了，好，过来一个，好，杀一个就少一个威胁。他们全部出魔女斗篷，出魔女斗篷有什么运啊？能经得起我们大招伤害吗？哎，卡了，我去了，关键时刻卡了一下，要不然这个人头就我抢了，你看团灭了对吧？哎，还来，还有一个，居然还有复活铠甲的，看见没？团灭，这就是那个要等待机会啊！输赢就在一瞬间。如果我们刚才在外面跟他打团的话，可能还会输。这对方说赢了就把游戏卸了，我看可能要卸了吧。不过这条路走上来，我们感觉还是太晚了点，时间还不够。出来一个击杀一个，看看应该能不能把他推掉。再来一个，我无力，刚出来一个就死一个，哎呀，糟糕，没血，没技能，哎呀，专抓我打，赶紧撤了，这个应该，如果这个能解决掉，我们还有机会，哎，又一个复活，那个还上，赶紧撤啊，还撤，对，赶紧撤，先解决了这个。啊，这个可能要挂了，啊，等待一下，我们还有两个啊，两个人还能顶得住。对方一下子挂了四个，对方基地就移动推掉一半了。主要是我们从家里走到他们家，距离还是虽然是直线距离了，还是走得比较慢了。中间还要清理一下兵线的，把兵清掉。没有兵，我们推塔根本推不动。开我们反攻的，这样
我把那个叫人剧组来了，组怎么不敢出来？开始调戏对方。现在一大波赢了一下，现在士气就高涨一些，然后我们就敢出来一点了。解决两个、三个，两个快点进攻。我们解决三个，就算两个，我们绝对能虐掉。就凭我们这种，我们每人定他一个，两个定一个，绝对搞得定这两个。这波肯定能赢了，让他卸载游戏去吧。主要是兵线还没跟上啊，有一个在，他们两个居然不在家里啊，都在野区是吧？好，兵线到上，我们赢了，我把游戏卸。出来一个就死一个。别以为你带着复活铠甲就有运，有什么卵用？随便几下就死了。好，可以，那本期差不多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欣赏。我们看一下比分，看一下数据，然后欢迎大家点订阅、点个赞。花木兰不是打底的对手呀，我才打了八点，我竟然是垫底的啊、哦！不是，我是达芙妮，我还不是垫底。